这个地方我会介绍说怎么用 Kamenai 去使用 Bower。 那他先他在使用 Bower 之前呢，我们要先装 Node.js 跟 Bower 的管理工具。这边我分开写好了。在一开始，如果要使用 Bower 的话，要先装 Node.js。那 Node.js 它的版本呢，差异其实不会很大。那所以说，不管是装 4.4.7 或者是 6.3.1 都是可以的。那 Bower 呢，是一个前端的套件管理工具。像是我们在使用套件的时候，我们通常会用jQuery 啊、Angular， 或者是 jQuery 也有很多 plugin， 我们都会一个一个从网络上下载下来。那我们在写完的时候，如果我们交给后端啊，后端也会问说你用的 jQuery 的版本是多少。像 jQuery 它的版本有从1点多、2点多，现在也出到3了。那有些时候它的版本之间呢，它差异也是蛮大。像第jQuery 的一版的话，它就是有支援旧版的浏览器，那从第二版开始它都没有支援旧版的浏览器。所以呢这种版本一多呢，其实我们就需要一些工具来管理。那包括就是在做这件事，就是说你的套件前端套件如果很多，那也需要它的版本的控管的话，就用到包括。那像是我在公司，如果是使用我是写 Angular 的，那 Angular 的版本呢，其实差异就会很大，所以我们就会透过 Bower 来管理特定的几个套件，就是固定在使用哪几个套件。那在安装完 Node.js， 我这个边已经安装完 Node.js 了。那如果安装完 Node.js 的话，我们可以打 Node-V， 那它就出现我的版本号。那 npm 呢？这边我一定再大一点。需要用到的工具呢，安装完 Node.js 呢，它会出现两个工具，一个是 Node， 那另外一个是 npm。 那 npm 呢是 Node.js 的套件管理工具，那这个我们不用管它哦。我们只要装完之后呢，我们就输入 npm install， 然后 bower-g， 它就会开始装了。在 bower 的官网里面有写到，输入 npm install-g， 然后 bower， 它就会开始装 bower 的套件。那这个套件呢是先装，它会分两个步骤。第一个步骤呢是装在你的电脑里面，让你的电脑可以运行 bower。 那这个步骤就在做这件事情。那它这个部分呢，就是说先让这个电脑呢可以安装，可以运行 bower。 我把这个专案的资料夹打开。这边就可以看到说，这边有一个叫 bower.json， bower.json 呢，它里面是写套件的版本。那 bower.rc 呢，是一些 bower 的设定档，等一下都会一个一个介绍。那这个 vendor 呢，是 bower 的下载的档案，像这里面就是有 bootstrap 跟 jQuery。 那我直接先把 bower 的相关档案都先移除。先把 bower.rc 先开着，另外几个都移除。好，那在 bower 都装完之后啊，就是我们的电脑已经可以运行 bower 的时候，我这个台电脑已经装 bower 了。
啊，现在刚好有人问到说，包尔是在专案资料夹安装包尔，还是在桌面装就可以？那这边也是蛮容易搞混的地方哈、哦。如果说我们现在输入的是包 install dash g 这个指令的时候呢，它是全域的，这个时候呢，它是不分资料夹，所以我现在是在根目录下面的做这个翻译，我现在直接装好了。我在电脑已经有装，不过再装一次也没有关系。dash g 呢，就是全域的，所以它在任何个目录下面都可以安装。那如果说呢，我如果要在这个特定的资料夹做套件管理的话，那我们就到专案的资料夹里面去输入包尔的指令。那到目前呢，我们这边输入的是 Node.js 的 npm 的指令，不是包尔的指令哦。5.9。这边有点久，我还是先停掉哦。就是大家要先知道说包 install 这一个，如果有加 dash g 的话呢，你是在任何目录下面都可以装的哦。好，那现在的话，这个目录呢已经到了专案的资料夹下，那就是这个专案资料夹。全域的资料夹装完呢，它是真让你的电脑可以运行包了，所以我现在按包 dash v 呢，它是可以。就是我电脑就可以跑包了。那个别资料夹装的是个别的套件管理，两件事情比较不一样。这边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输入包 init，这是第一次打开包的时候可以这样用，就是你要创建一个包的设定档。那这边的话，这边的内容其实都不需要去输入，我们可以直接按 enter 到底就可以了。那它就会直接产生一个包 JSON 这个档案，这边就会出现包 JSON 这个档案。那你只要出现这个档案，其实就已经算安装完了。那这个时候呢，好，这边问题会比较多，我会一个一个回答哦。那每个专案都需要一次 init 吗？这边的话是可以跟你说不一定。init 的话是你在第一次使用的时候才需要。那在 包的 init 呢，其实包这个 JSON 呢，它 init 是为了产生这个 JSON。那如果你有这个 JSON 档案呢，其实你可以直接 copy 到另外一个专案去就可以用了。那我现在先示范一次安装一个套件，大家可能会比较了解。我就安装 jQuery 给大家看。那在安装的方式呢，你就输入 包 install jQuery，那后面呢加 save，这个 save 的动作是为了把这个套件呢储存到包 JSON 这个档案里面来，它会帮你写进来。我先不要加试试看哈、哦。那这个时候它就会开始去抓。那如果你在找套件的时候啊，这个时候顺便讲一下别的。你在找套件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输入，比如说你要找 jQuery，你就可以打 jQuery 包尔。那其实蛮多网站都会告诉你说怎么样去使用包尔来下载 jQuery。那像这边就有写包 install jQuery。好，那我这边如果没有加 save 的话呢，它会帮我把 jQuery 下载下来，但是呢，它不会帮我加到这里面来，没有加到包 JSON 这里面来。这个。地方我再加一次 set，那这次有加 save 的话，差异就会差在说，它就帮我把这个 jQuery 3.1版加到这里面来了。那加进来有什么好处呢？就是说，刚刚有问到说，每个专案是不是需要盈利一次呢？就不需要。那像这个时候，如果说我把这个套件资料夹，它下载下来呢，它会放在包 components 这个资料夹内。我现在把这个 components 把它给移除。那所以这台电脑呢，现在没有下载套件，它只有这个包 JSON 档，那里面有写 jQuery。
我这个时候我只要输入 npm install， 我后面不需要加，不是，是把我 install 输入错。那后面呢不需要加套件的名称，我直接按下 enter， 它就会帮我依据 file.json 这个档案的相应有哪些相关的档案全部帮我下载下来。所以这边就写说哦，他帮我下载 3.1 版的 jQuery。那这个时候我还可以再下载别的，然后 install Angular 好了。那一样加 save。那这边呢，他就会帮我把 Angular 下载下来，然后并且呢加进来，它全部下载完才会加进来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就会有 jQuery 跟 Angular。好，那刚刚有提到说版本的管理哦，我再下载一个好了，我再下载一个 Bootstrap。好，这边的话就是讲到说，对，第一次写要写 save， 这边就是要讲到说，如果我们要切换版本的时候该怎么做。好，现在有三个套件嘛，那像是这边有 jQuery， 然后 Angular 跟 Bootstrap， 那这些呢都是已经是正式的版本。那我们刚刚有用到 Bootstrap 的测试版，那 Bootstrap 测试版该怎么用呢？我们可以打第四版的Bootstrap。这边呢，因为我已经用很多次了，所以我们可以直接把这里面 Bootstrap 它后面的版号呢，直接把它改成井字号，然后贴上它的版号。那目前的话 ，Bootstrap 4是测试版，所以会这样写，就 v4.0.0， 然后。Dash Alpha， 然后第三次的测试版。那如果说 jQuery 要到旧版的话呢，这边要找到它的版号 1.1.0， 那我们可以直接贴上来。那这个时候我们把刚刚下载的都把它砍掉，那再用这边就不需要加后面的，我们直接输入 file install， 它就会把其他这些相关的套件全部一口气抓下来。好，用抓错版。看一下有没有抓对哦，这块然后第三，哦还是 3.1 版。那这边的话呢要改成井字号，再重加一次。那这边就有看到说它也有 4.4不确可能有点问题。它在使用新版的时候啊，有些时候会有一些问题，因为它不确还在测试。那像我这边，这边写的是 Alpha 3没有错。好，这个JQuery已经改成 1.1 版了。所以我们可以透过 file.json 啊，去决定说我们目前的套件是用新版的呢，是哪一版以上的呢，还是我们要限定在哪一个版本？我的 CSS 档案这个吗？这个是我自己写的。那好，这边有两个，这边的话 file.json 是透过 file 下载下来的，这边这些都是。那 CSS 是我自己写的。那所以呢，
Power 的介绍大概是这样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用这个来管理套件。那如果说我们把这个资料夹砍掉呢，我们都只要用 Power Install，它的档案就会回来了。那不过呢，现在可能会有一个问题，就是说我们不一定要放在 Power Components 那个资料夹内，我们可以用另外一个档名叫做开一个新的档案，它档名叫做点 Power RC。然后直接存档。8.2.RC 在8.2的网站上面有写哦，他会跟你讲说，你可以用一个 JSON 的格式呢，存一个叫做点 8.2.RC 的 file，然后它的范例是像这样子，我们可以直接贴进来之后。把后面这一段都删掉，只留下这个资料夹名、资料夹跟它的路径就可以了。像这样子写，那记得哦，这个因为这是 JSON，所以它在第一行的，如果它是走一行的话，后面没有这个逗点，这逗点要记得删掉。那我们这个时候再下一次 power install。好，那现在的档案都放在这里边。那像是这个 Bootstrap，对，这个应该是第四版，对，这是第四版的 Bootstrap。那 jQuery 的话，刚刚也改成1.1版的，这是1.1版的 jQuery，跟第四版的 Bootstrap。用这样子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很快的去下载套件。那如果你要引用进来的话，像这个资料夹，我们都可以去改变它的位置，所以就会蛮好使用的。